我是黑红。之前呢，曾经有一个小可爱问过我说，这个背景应该怎么样画？但是呢，实际上这个背景其实是一个非常广泛的问题，主要还是要看你想要画的是什么样的背景，我们才有办法去深入的探讨应该要怎么样画。但是没有关系，今天黑红想要来和你分享一个我个人觉得很多人常常会用到的一个背景，就是森林背景的部分。森林背景的部分呢，如果你能够把它学起来的话呢，其实不管你之后是想要画原创啊，或者是你想要画一些动物啊，一些那种奇幻的场景，又或者是你想要画二创的，像是宝可梦之类的话呢，那森林场景绝对是你不能够错过的一个场景。那今天的教学呢，主要是想要教那一些想要初学森林场景的人，所以如果你本身呢也想要尝试自己来画一些背景的话呢，不妨先从这个森林背景先学起来再说吧。好了，那我们废话不多说，赶紧来看看这个森林场景应该要怎么样去绘制，怎么样去运用呢？在影片开始之前，黑猴要在这边和你说一下我有制作一本迷你电子书以及一堂免费课程，就是希望可以帮助想要学习电绘的你快提升画技，所以赶紧到底下描述栏里面去点击链接免费领取咯。在我们开始进入教学之前呢，我要在这边和你分享一下我这一次使用的这个笔刷呢，是用 Clipper Studio 的这个素材网站上的这一个树叶和草的笔刷。那基本上呢，这个笔刷它是使用100 Clippy 就可以做一个购买的动作。那100 Clippy 呢，其实有的时候我们可以透过一些 Clipper Studio 的一些活动去做领取，那这样你就可以免费购买了。那这一次一样的会用 Clipper Studio 来做一个绘画的示范。那在我们开始学习该怎么样绘制这个森林背景之前呢，在这边有3个很重要的元素。首先第一个就是树木的部分，一开始你会发现我用这种比较概括的方式去绘制这个树木比较深的颜色，接着在这个比较深的颜色上面再加上一些颜色比较淡比较亮的一个绿色去做一个概括，接着呢才是用一些树叶的部分去做一个铺陈，来让整个树木的部分看起来比较丰富一些哦。那其实这样子的一个画法呢，就比较简单比较容易。那在整个树叶的部分都差不多完成了之后呢，我就开始绘画一个树干的部分。那树干的部分其实也是蛮容易的，一开始先将主要的树干把它画出来之后呢，再把这个树枝的部分加上去。地上的部分可以用一些深的绿色来做一个底色的一个草地的一个颜色。那在这个比较深的绿色之上，再增加一些比较浅的一个草地的颜色，基本上就可以拉出草地的层次了。那一开始我是觉得树干的颜色有点太浅了，所以在之后呢，我又增加了树干这个阴影的部分，让这个树干看起来颜色比较深一点，比较有一种阴影遮盖的感觉。因为毕竟我们上面的树叶都把这个树干遮住了嘛。那在最后的部分呢，因为这个树叶的颜色我觉得只有蓝色跟绿色，感觉还是有点太单调了一些，所以我再增加一些像是黄色的树叶上去，为了让整个树的颜色可以看起来比较丰富一些所以再增加一些黄色的树叶之后呢，那基本上树就大概完成了。那在第二个部分呢，就是要绘制我们草丛的部分了。在草丛的部分呢，其实绘制的方式跟我们的树木几乎是一模一样的就是说呢，一样在这个底的颜色呢，有点像是这个树丛内部的这种草呢，我们可以用这种比较蓝色的部分，比较冷的颜色呢去做一个铺色，然后接着再用这种深绿色铺色之后，最上层才是用我们比较浅的绿色去做一个铺色。在这边的话呢，我一开始用的方式比较是大色块上面去增加这些草以及这些叶子的蓝色跟绿色。那在这边的话呢，一开始我并没有去考虑到很多什么位置啦，或者是说数量啊等等的，就根据我觉得看起来比较自然的方式去做一个绘制。因为如果一开始觉得说画的太多的话，那也没有关系，我们之后再去根据我们自己想要去做的一个安排去做擦拭就可以了。那所以在这边的话呢，慢慢的蓝色、深绿色、浅绿色，最后是用接近黄色的绿色来做一个整体的绘制。那在整体的草都基本上画上去了之后呢，我才慢慢的再增加一些叶子比较大的一个草的笔刷来做装饰。那我相信在这边的话呢，你看了你会觉得整个草好像很乱、很杂、很多那没有关系，我们可以根据呢我们现在所看到的一个画面，再慢慢的把一些我们觉得太多余的叶子跟草呢把它擦除掉就可以了。
那最后来到我们第3个最重要的元素，就是绘制草地的部分了。那在绘制草地的部分呢，基本上跟我们的草丛啊，或者是树木的部分也是一样的，都是先铺一个蓝色的底色，然后再增加深绿色跟浅绿色的部分来做整个铺陈。那铺了这些简单又雾雾的底色之后呢，我才慢慢的开始针对一撮一撮的草丛去做绘制。那在绘制这些草丛的时候呢，也是一样的，先将深绿色先画上去之后呢，我再画一些比较浅的一些绿色，慢慢的把它画上去。那其实整体的步骤跟前面的草丛啊、树木啊都是一样的概念哦。在草丛都画的差不多之后呢，我才针对这一些比较小的这种小草啊，来慢慢的加上去，让整个草地看起来比较有一种自然的层次在。那在绘制这一些草地啊，或树丛啊，或树木啊的过程，其实有时候真的也是要注意一下。就是说，如果说你把它画得太过于凌乱的话呢，那看起来当然就会比较乱，比较不自然。那如果说你希望可以让它看起来是比较整齐、比较自然一点的话呢，那你也可以先将整个你想要画出来的感觉先铺上去之后呢，我们最后再来慢慢的擦掉我们觉得多余的地方哦。那整体都画完之后呢，还是会觉得有的时候这个底色可以再做一些调整。那所以说在这边的话呢，我这个底色颜色有稍微调了一点颜色。除此之外呢，我觉得这个草地的部分啊，有时候还是可以增加一些土的颜色。所以在这边的话呢，最后我这边还是增加了一些像是深咖啡的感觉，让这个草地感觉是有一点泥土的，这样整体的草地呢颜色看起来就会比较自然一点点的感觉哦。所以在这边的话，当然这只是我做的一个示范。如果说你自己个人在绘画的过程当中，有觉得自己有想要针对整个画面去做一些调色或增加一些颜色的动作都可以的，或者是要增加花朵等等都是可以的。那在这边只是简单的来和你做一个示范，因为这样子等一下我们就可以针对这些学到的一个小技巧之后呢，在绘制森林场景的时候就比较好用了。那在我们看完了如何绘制树木、草丛跟草地之后呢，我们现在呢还有一个问题，就是我们应该要怎么样去做构图的部分。首先你可以看到图片上呢有3张图片，3张图片呢各是绘制了3个不同的元素，就是云、树木以及草地。那这3个元素，假设我们要绘制它的话，到底该怎么样去做个构图呢？当然，构图的方式跟结果不是只有一种，但是我可以来和你分享一个我个人觉得非常好用的一个工具，就是像是这一个。在这个图片当中呢，你可以看得到它分为其实就是前中后景。什么意思呢？后景就是云的部分，那中景就是树木的部分，前景你可以看到这个深深的像是草地的部分呢，这个草呢也比较大只，就是前景的部分哦。简单的将整个画面去分成前中后景呢，其实是我们在绘制所有的图的过程当中呢，算是一个非常好入手、好入门的一个构图的方式。当然，构图的方式千百种，但在这边的话呢，我想要来和你简单的分享这一个，让你方便的去做一个绘画，对于初学者来说也是比较好上手的。所以我们根据这样子的一个简单的事前学习之后呢，我们现在就可以来示范该如何绘制一个森林场景的插图了。首先我最一开始呢，当然是先将整个场景绘制一个很简单的草稿。那根据这个草稿的部分呢，我在绘制整个插画的固有色，将整个固有色上去之后呢，觉得不错，我才会去做细化的动作。那在整个固有色都上的差不多之后呢，我就开始尝试用这个颜色比较深的方式，去将背景的森林先把它画出来。因为这个森林背景呢，我是想要让它有一种阴暗的感觉，让它跟前面的这一个草地呢做出一些区隔，所以我使用的颜色就是这种颜色比较深的蓝色。树干笔刷去将整个树干的部分画出一些质感。那实际上我并没有做太多的细化。那再接着呢，我才开始用一些比较粗大的笔刷来刷前面草地的部分。那当然一开始我是先用颜色比较灰阶的绿色来做绘制草地的部分来打底。那在这边我在画草地的时候呢，确实也是花了一些时间，为了让整个草地看起来是比较丰富的样貌。在增加了这个树叶的阴影之后呢，我突然希望让整个画面可以稍微做一些调整，所以我呢就重新将这个画面当中呢，把这个原本我想要画超级简单人物的部分呢，把它改成我想要画上一个王子的部分。那在这边呢花的时间当然又更多了，因为人物的部分我希望可以更加的细化一些，所以在这边呢先简单的画上了人物的动作之后呢，再用线稿的部分去将人物的部分全部把它画出来。那在人物的线稿画的差不多之后呢，我就开始将这个人物的固有色把它上去。那在绘制完成了这个固有色之后呢，我就开始将这个人物身上的光影把它简单的先用一个大块面积的喷枪笔刷先整个刷上去。
那刷的差不多之后呢，我才开始慢慢一层一层的去细化这些光影的部分，让这个画面呢不但可以变得比较立体感一点，那也可以有更多的细节。那因为整体的绘画上呢，我个人是想要将重点放在这个人物身上的一些细节，所以在这边的话，人物其实绘画的也相对比较多时间了。那毕竟细画本身就是比较花时间的。那将人物画的差不多之后呢，我也开始将它所做的这个木头的部分呢，也做一些细化。那简单的绘制了整体的这个颜色之后呢，才开始将这个王子身边的这些阴影再做更详细的一个绘制。人物画得更细之后呢，我就打算将这些草呢去做一些更简单的安排。绘制的差不多之后呢，我也开始想要让人物身上有那种被阳光照射的感觉。那当然我们在森林里面一定也会被一些树叶的阴影所遮盖，所以在这个王子身上呢，当然我们也要将他身体上面去增加一些树叶的阴影，来营造一种他真的是在森林里面的感觉。那当然在阴影绘制的差不多之后呢，当然它的最上层我们就必须增加一种阳光的照射感。在这边的话呢，基本上我是先将这个阳光的照射感先把它画在一些被照射的边缘。那在边缘都上了一些光影之后呢，我才慢慢的去调整这个光影的效果，把这个涂层改成发光的涂层，让这个光影的效果可以更像阳光照耀的感觉。那在整体的绘制的差不多之后呢，因为我觉得整体的画面还是不够丰富，所以我就在这个草地之上呢，增加了一些发光闪亮的这一些光点。那当然在整个背景的部分呢，因为全部都是蓝色的嘛，我想要让它呈现出一种在森林里面迷雾的感觉，所以呢，森林树木之中呢，我就增加一种若隐若现的光斑。那最后呢，原本我本来是想要在前景的部分绘制这种颜色比较深的草地，但是最后呢，我发现这个羽毛的部分呢，反而比较能够去呼应这个王子看着这只白色鸟的故事感，所以说在前景的部分我就改成了这个白色的羽毛。那当然到这边还不够，我还是觉得整个画面呢可以再更丰富一点点，于是呢我决定将草地上再绘制一些花朵。所以在这整个草地之上呢，我就增加了一些花丛。那当然这些花丛的颜色也不能太过于凸显，不然这样会让整个画面变得更乱。那增加完整个花丛呢，基本上整体的那个样貌已经达到了我觉得还不错的境界。那当然在最后的时候呢，因为还有一些细节的部分，像是这个花丛、草地以及阴影之间的关系，还是需要把它调整得更加的和谐，所以在这边当然就做了一些更加细节的调整。除此之外呢，我也增加了一道阳光照射在王子身上，让观者的视线可以更加关注在这个王子身上，进而看着这个王子的眼神之后，就会看见他在看这只鸟，让整个画面都有一种互相呼应的感觉。所以画到这边呢，我们简单的一个森林场景的示范就已经完成咯。OK， 在我们看完今天的小教学之后呢，相信你现在已经可以将你自己自创的角色，或是你想要绘制的二创角色，融入到你的森林场景当中了，对吧？那如果说之后呢，你还有什么想要学习的主题呢？想要学会怎么样去画它们的话呢，也欢迎在底下留言和我分享。也许将来我会为你制作一个小教学，和你分享该怎么样去把它画出来哦。那如果你身边呢也有朋友是喜欢学习电绘、学习画图的小可爱呢，欢迎把这支影片分享给他们，让他们知道，他们之后在绘制一些像是动物啊、奇幻啊，或者是在森林里面的这些角色的时候呢，可以把这个森林场景也画进去。那最后，如果觉得我的频道真的对你有一些帮助的话呢，也不要忘记订阅我的频道，并且开启小铃铛，因为这样在我新片发布的时候呢，你才不会错过哦。最后，让我带给你的生活一点颜色，也希望你能带给他人生活你的颜色。